家里面最好的菜都给上上了，你们都多吃点，也客气。嫂子，你忙活半天了，来一起吃嘛。你们吃吧。不了不了，你们吃吧。我厨房还有点剩菜，对付一下就行了。你们吃，你们吃。到底是小地方，就这才是最好的菜啊，真寒碜。凑合吃吧。吃点剩饭，剩饭就可以了。我吃点剩饭，剩饭就可以了。